今天要和你分享的是如何更换发电机。现在是10月26号的晚上。那我10月1号的时候呢，去美国去了17天，然后回来以后呢，发现我的车怎么没电了。然后呢，原来是我的发电机坏掉，然后它会吃电，吃电就算了，还不会发电。那我们现在这台是93LA1800，这个就是发电机。真的在美国很多这个车，就算已经20几年了，我还是在路上看到10几台的 LA。好，这台就是发电机。那我怎么知道它坏掉呢？很简单，我发动给你看。那现在在我的电瓶接了一个电表，这个电表呢，它有显示，它说呢，正常要小于15伏特，然后大于13.3伏特。那我现在的状态是12.8，然后我现在去发动，然后先确认空档。好，发动以后呢，正常就要13.3以上，然后15以下。好，可是现在才11.99，然后我给它加一点油门，完全没有充电，所以呢，等一下就没电了。那现在呢，我就要来换发电机，钥匙先拔掉。那换发电机的时候，因为我们动到电器的东西，我建议大家还是把电瓶拔掉，因为呢，这样子呢就不会秀抖到，就是正电跟负电不会碰在一起，就不会短路，这样比较安全。所以我呢，现在先把负电拿掉，这样子呢就不用担心它秀抖。然后呢，这个呢就是发电机啊。还有贴纸，我这颗是整理的就是旧的，就是对旧的，他拿去工厂，然后把一些耗材换掉以后，然后呢再烤漆，然后它看起来会跟新的一样，那它叫做整理的，它这个蛮便宜的。那我们先看一下，这边有一个固定螺丝，这边也有一个，所以它固定总共是2个。这边是皮带的舵轮，所以皮带挂这里。然后这个呢，这个是锁正极电线，充电就从这边，所以呢这边锁正极正电。然后一个3pin的插头，就这样子。这个锁正极的地方，我会用工具给它锁一下，因为我怕组装的人没有锁紧。好，确认它有锁紧以后呢，我会上点黄油。我的黄油是白色的，因为是耐高温的。黄油呢，除了让螺丝牙更顺以外，它还可以防氧化，就是隔绝空气，然后让它不要氧化。因为氧化的话呢，过电的效果就不好了。所以呢，我会帮它抹一点黄油，然后螺丝洞我也会抹一点黄油，这样子等一下要塞的时候会比较好塞，一点点就好了，不要勾一坨。好，首先呢，
我会把这个正极的电线先拆掉，那它正极它有一个橡皮的盖子保护着。那因为我刚刚已经把电瓶拆掉了，所以可以直接拆。如果你没有把正极拆掉的话，你拆的时候就不可以碰到旁边的负电，不然会短路，翼龙丝会烧掉。好，放松以后，然后呢，转这个螺丝。好，然后把正电拿起来。那这正电，如果你没有拆电瓶的话，你可以用手套把它包着，这样子包起来。那因为我有拆电瓶，所以没插，就丢旁边就好。然后呢，它这旁边有一个插头，这里有一个插头，那它一个按钮，按下去，然后拉开。然后它是塑胶的，所以不要捏太大力。它已经脆脆的，20几年车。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电线放旁边，然后拆发电机。这里有一只螺丝固定，刚刚看到新的，下面还有一只，下面那一只呢是调整皮带的。那我们先放松上面，那14号的，不要问我是为什么知道是几号，你不知道的话，你就多拿几次工具就知道了。好，放松以后，再放下面那一颗，我猜是12号的啦。好，2颗都放松了。那现在呢，把皮带放松，因为发电机的动力呢是靠引擎的这条皮带在驱动它。然后这边有一个调整螺丝，调整螺丝也是12号，然后它有点多圈。所以把它放快。等一下，发电机拿开就看得到调整螺丝。那我们要放松到皮带拿得出来就可以了。这样应该差不多，我们试一下。这个皮带松的，然后呢，把它推出来，好，这样它就跟发电机分开了。那我们先把它放旁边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刚刚放松的上面这颗固定的14号松开。它是对锁的，一根公的穿过来，一个母的在这边接着，然后呢，你就可以把公的抽出来。14号拿掉以后，下面还有一个固定滑轨的12号。
14号螺丝拿开以后，下面还有一个12号，刚刚放松的，是调整的。然后我用手转，它比较深，看不太到，用摸的。好，有了，放旁边。然后呢，也可以抱着，摇一摇。好，这样拿出来。好，我们发电机拿开以后呢，你会看到这个电线，然后电线这里有一个固定扣，它是扣在发电机上的，等一下记得扣。好，然后这个呢，就是刚刚底下的螺丝，12号的这一颗就是锁在这里，这样看到吗？它是这样锁下去的，然后锁下去以后，然后你会看到长的这只是调整螺丝，它会调整发电机的角度，然后来改变皮带的松紧。然后等你调到你要的紧度以后呢，就把横的这颗12号锁紧，在上面这颗14号锁紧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把发电机放上去。这一颗，你看刚刚我在这个地方有抹一点黄油，所以现在应该会蛮好进，蛮松的。然后呢，我先拿14号穿进去。好，穿进去以后，它就不会掉了，我的手就不会那么酸。然后14号的对象要有一颗母的，先不用锁紧，这个地方先系个挤牙，有系到就好了。好，然后换系下面那一颗，下面那一颗就看不到了，比较用摸的。我好像摸到咯，它摸那个洞，对，我摸到了。然后呢，就是这样，你看啊，它是可以活动的，所以呢，你的皮带就是靠这个来调松紧。然后呢，把皮带拉回来，这个皮带勾了曲轴皮带盘，还有水泵浦、发电机。好，皮带勾下去以后，就可以调整你的紧度。好，调整螺丝是12号的，然后它又要转很多圈，所以我再把它放快。然后呢，你就摸摸看皮带有没有紧，还有点松，再转2圈，不止3圈、4圈。好，你不要调太紧了，调太紧也不行，调太紧的话，轴承的负担会太大，容易坏掉。
然后呢，调好以后就可以锁固定螺丝。上面14号对锁。好，然后下面12号又看不到了，用手摸。这锁多紧，我也没办法讲，自己练习咯。拿新的螺丝自己锁锁看，就锁到感觉变硬了，它有一个变硬的感觉就好了，不是越紧越好哦，太紧螺丝会坏掉哦。啊，你就拿不要的东西锁到坏掉，你就一直锁到坏掉，你就知道下次要锁多紧了。好，然后我们要锁电线，电线刚刚就一个正极，放上去。这个真的要锁好哦，如果你没锁好的话，发电机有充电，然后这边接触不好，一样没办法到电瓶去。这10号螺丝，我用手拿前面一点，记得哦，这个是电瓶拆掉以后才可以这样子哦。好，锁好以后，就把套子盖起来，避免碰到负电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插头，插下去，然后刚刚说有一个固定的，伸下去。好，装这个电瓶头有一个技巧哦，你看它是圆柱体的。那圆柱体的呢，它上面比较小，下面比较宽，所以有点像是那个倒过来的布丁，不对，果冻那个形状。所以呢，你要把这个电瓶头的套得越深，它底下越宽，所以就可以锁得越紧。所以呢，你如果这样子锁，就没那么紧。你压到底一点，就会比较紧。那我都是喜欢压到最底，然后才锁紧。那我们先不要锁紧，我们先测量。那选择发电机，先发动引擎。发动以后呢，我们现在电压是14.1，那是小于15，大于13.3，所以在正常的范围内有充电的一个状态，这样子就正常咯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是子成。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这个频道的话，在这边我会和你分享的是汽车维修，然后我用网络
在 New Skin 创业所学习到的东西，我会记录在这边。那记得帮我按订阅，大家下次见喽，拜拜。